我什么都把做的活了，人我苦累完肚子就疼了，又远来远，又过来远，我哪里受呢？像谁说的，工人就好，生活就好，在哪里呢？啊，有微信在哪里呢？完全没得噻。你这有微信对不了，北京安置好了，你这拆房子，我们都稀稀欢欢喜喜的就好了，这你个人都不能过。我们是确确实实的，我说是二月份我好像二月那个心里是提心吊胆呐，我是为了熬，不说熬，我早就死了，我可能挨造业，我真的是苦啊，我苦的吃的心里没得法，我向哪里求救啊？谁跟我来撑腰啊？共产党哪个跟我撑呢？把我们穷苦人民又说不到，又没钱八大干部，我在哪里呢？我只能闷了啊！我是空的跳黄浦江啊！我这是你把我弄哪里去？我走路都走不到，我脑筋已经成了神经分裂症，我本来有，这把我要逼疯，我要睡不着觉，这停了那停了，把我们这俺们做作业，天天不能走，我真的我说不到话，我满头苦水，我说不到，我说不出口，我说了跟他自己买账本，人家要我我怎么得？其实我还比别个做的狠一些，还奔波的狠一些，我到油头是没得文化，我只能用自己的奔波努力，人家我共产主义，人家建设，我说人家去卖自个的力啊，谁知道你知道汗，我都为了共产主义，我奋斗到这，我还造业还没得活，你要叫我艰难呐、啊？要我哪里说啊？啊，月前那还好些，现在打得好哪里了？你说建设房子，你把别个安顿好，跟别个做重要工作，干什么调你打个把柄我捏了，我到了我的婆婆家到哪里去找你呀、啊？人家说到哪里去找？我说不到话，我真是造孽啊！我死也不，哎呦，我的儿子造孽，你说这也不安排，你要叫我办事。